大家好，我是小鹅。现在天气又冷又干燥，大人孩子非常容易感冒咳嗽。今天分享一道我家经常做的汤，润肺止咳，每周喝一次，嗓子不痛不咳嗽。我们首先准备10个荸荠，也就是马蹄，去皮切成小块。再准备几节甘蔗，我选用的是青皮甘蔗，把它给切成小段。再准备一个雪梨，洗干净之后不用去皮，把它给去掉核，切成小块。核是酸的，煮出来口感不太好。切好之后放入凉水中，再根据个人的喜好加入适量的冰糖。因为食材本身是甜的，冰糖也可以不用加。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30分钟就可以了。真的是非常的简单。盛出就可以喝啦。这个汤的口感是清甜的，比买的冰糖雪梨还要好喝。里面的甘蔗和马蹄口感非常的不错，就是梨的口感不太好了。做法非常的简单，每周喝一次就可以了。如果你喜欢就试下吧。